秋天的第一场雨你钓了吗？什么？你现在没时间？那你好好吹空调吧，我先去报个户。走。现在初秋正是钓草鱼的好时候啊。然后呢，今天我们来这个水库的话，看看这个草鱼好不好钓。今天我们就用这个玉米钓。哎呦我去！手上只有这么一把小刀，还是当时铜山钓友做西瓜时候拿来的。可以把玉米削碎一点，这样它的汁水出来，这个幼鱼的话就会更快一些，直接爆汁儿了都。哎呀，钓草鱼太累了，还没开始钓就已经一身汗了，太不容易把这个玉米削完了。甜，超甜，草鱼肯定喜欢吃。今天我们用7.2米的52轻口，然后线的话买一个6+3。喂，选2颗不大不小，1公1母的玉米，挂在我们这个钩上，尽量把它穿的牢一点。双钩挂可以的话，找到2+3目标就 OK 了。这个浮标在跳舞，鱼中鱼了，还在跳就中了一条。青鱼，小奶青。哎呀，草鱼没碰到，居然是个小奶青。嫌我小是吧？那我走。哎呦，这慢，哥，拜拜。第一条鱼就这么跑了，我的天！放开我！你钓错鱼啦！我不是草鱼啊！那个头，人的。入库，不管怎么说，鱼上来都不容易。来一趟我们就不能让他给走了，哎呦，不能让他走，哎呦，我天！哎呀，你干嘛呀？好搞笑！我被水洒到，太巧了。这下我要开始更紧张了，鱼线也抛出来。来了，来了！不会又是青鱼吧？救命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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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殺人啊！救命啊！殺人啊！哎呀！哎呦！还可以吧？这回是不可能让你跑的，真的。在哪逃往东的？哎，然后对准，然后把它送进去。这个你，我来这里，老板也就说这里草鱼特别大，他也没说这里青鱼这么多呀。他要说青鱼这么多，早知道我就不来了。唉，有没有一点靠谱的黑坑老板啊？上一杆冒泡，下一杆是鱼啊！挑战2024年野钓100条，实际上打鱼，如果完成不了，记光头。自从上次在金水江抄网破了，跑了一条这么大的鱼之后，我就没有钓到过像样的鱼。后来我总算找到原因了，
就是这个东西。自从换上它，每次带它出去就没有钓到过像样的鱼，不是小鱼就是小鱼。今天我就不带它，看我能不能钓到10斤以上的。长网咱就放这啊，谁跟它鱼相合，谁拿走。走上钓位去。好山好水好风光，那是相当的 nice。今天咱们钓位选的在这个画间上，你们觉得怎么样？掐指一算，今天有搞头啊！这是我的钓位，鑫哥坐我的右边。我们钓位选在画间的左边，因为左边是个大回弯。在这种白条很多的情况下，凯尔也是重中之重。饵料还是用这个重口味狂钓鲢鳙。今天要把饵料的状态调整一下，加入大概1比0.7的饵水比，让饵料不干也不湿。新好饵之后，现在我们把饵料用力的打散，减少它的颗粒感跟片状物，让饵料更细腻。更细腻的话呢，饵料它能捏得很紧，这样小鱼抽的时候啊，不会那么容易脱落。鑫哥说，这水底的情况跟咱们旁边的地势是一样的，非常陡，下去就是20-30米深。根据以往的经验，像这种深山大湖、水特别深的情况下，中上层的大鱼大部分时间会靠边游来游去。所以我今天鱼竿用的是7.2米的干酱。在小鱼特别多的情况下，咱们饵料一定要捏得大一点，捏紧一点。第一个呢，就是让饵料能快速的到位。第二个，你们看，大头饵料入水后，小鱼没那么容易把它搓散，看我们鲢鳙就有机会了。其他的地方鲢鳙进窝了，小鱼就不会闹。这个湖里就不一样，上一竿可能是个小白条，下一竿也许可能中个鲢鳙。这里的白条是一点都不怕鲢鳙啊。虽然说这里面鲢鳙有40-50斤的，但是我今天现煮只用到6+4的。在这个湖里，白条与鲢鳙会同时攻饵，那个飘向啊，真的是五花八门的。线组不大的情况下，鲢鳙吸饵的信号可能会更明显一些。反正见有利的顿口我就打。看我这个子线是加固的，万一碰到大的，操作好的话可能会钓上来。今天的目标就是钓一条10斤以上的，那我就心满意足了，说明我的这些调整是对的。昨天被那个白条闹得真的要崩溃了，抛下希望的第一竿，咻！我对下不比小果子，我这直接不会下去。看这个漂，就看不到一个有利顿口，像这种情况咱们一定要放放，要有耐心。我现在钓的位置是2节半，但是刚刚浮漂后面出现了泡泡，我们现在把浮漂往上推10公分，看看这一竿下去能不能中个鲢鳙。哎，来了吧？大家10几竿入去。大哥们终于上鱼啦！今天这个天气特别舒服。哎呀，终于等到你，还好我没放弃，嘿嘿，兄弟们，这个大应该是条10斤以上的，钓上来的话，你们想看我剃光头的机会又小喽。看好了吗，鑫哥？啊？跟我旁边个风擦擦。要缠住了，小心！目前还没有看到鱼多大啊。来，哎呦，不小不小。俺的，刚刚看到冒泡，上一竿冒泡，上一竿冒泡，下一竿中鱼啊。对，开始抽我已经是2节半抽的。啊，目测应该是超过10斤了，还不过去。有抄网吗？没抄网。鑫哥，你看我说了，我那个抄网不能带吧？半个月前买了一个抄网，从那之后就没，只要带出来就没钓到过鱼。12点，12点正口。那个有称的吗？这个大啊，这个15都破了。这总算搞了一条像样的啊！这条是第28条，还差72条了。加油！今天再搞2条。加油！这条鱼咱们就送钓友了，撑起来！谢谢，不客气，谢谢我们小兰哈，谢谢你们帮我抄鱼啊！多钓几条。兄弟们，今天站起来了啊！这么多人，就我上了一个15斤的大白鲢，
现在他们要收了，咱们也收了。明天我打算到对面去钓。为什么要到对面钓呢？因为这边每天都有很多钓友钓，他们说啊，天天看到对面有鲢鳙在扎水。咱们明天看看到对面能不能搞到40-50斤的那种。